哦，小伙伴们看，狗头上的 Vaporfly 第4代，哦，厉害！哎呀，干嘛来笑？看一下。哎，大家伙儿早喽！3月7号星期五，这周过得有点快啊，星期五了。后天就是琵琶湖马拉松的比赛日，今天轻松跑了，减量。虽然是娱乐赛，但是赛前2天还是要减量，因为这种以赛代练，既然是以赛代练，就不能出意外。所谓的意外就是不能因赛受伤。如果你这一次训练，你不管你顶没顶上去，但是让你不得已受伤了，那就得不偿失了。今天7点还约了观众在烘焙店见面。今天终于天气清澈起来了，阴雨了1周。今天虽然是轻松跑，但是有一个话题特别想跟大家聊。今天早上起来我才回评论，有一位小伙伴发来了问题，说目前半程马拉松已经跑到75分40多秒，就是1小时15分40多，很精英了。但是全程马拉松呢，卡在了2小时46，都是刚刚跑出的成绩。但是我不知道他年龄和跑了多久，只知道这2个成绩。我猜应该是年轻人。他说跑全马跑到35公里的时候就不行了，速度上不去，觉得用了同样的力量，速度上不去，也不敢用劲儿了，大腿小腿都在抽筋的边缘。问我是不是也有相似的经历，我说您说的太对了，这跟我差不多前3年的经历是一模一样的。今天就说说这个事儿。我可以简单跟大家说说我这几年的比赛的感受。我第一次想破240是在2021年跑出244之后，第一次尝试认真的尝试是2022年的北京马拉松，但是失败了，只跑到2小时45。当然有客观原因，但是还是练得不够好这一年。然后第2次认真尝试是波士顿。波士顿虽然我知道练得不好，条件也不理想，但是我还是试了试。但是最后跑崩了，跑了2小时50多。第3次是去年的大阪马拉松，算是成功，但是也没成功，2小时41，几乎是2小时42。下一次就是去年的神户，但是也失败了，因为那个气温确实不合适，那场不合适的。这几场里只有波士顿和神户这2场其实是天气条件真的不合适。然后最后一次就是刚刚结束的大阪，2025年的大阪成功了。不同的感受是什么呢？22年北京的时候，那个时候我当时的 PB 是2小时44，是21年春天跑出来的，所以只有1年多一点的时间的积累。确实现在看提升4分钟不太现实。那一次大概是28公里的时候，就这几次我都是按照240要求的配速起跑前进的。北京那次到了28公里就已经不行了，其实在26公里的时候就已经开始有点掉。28公里的时候我一看没有跑进目标时间。为什么是28公里呢？就是我习惯把马拉松分成3个14公里。到28公里的时候，我已经比计划时间慢了40秒。那么好，那就没戏了，对吧？肯定没戏了。之后就开始放一放了。之后波士顿其实比北京好。波士顿一开始也没有下大雨，就有点冷。波士顿唯一的问题就是那段时间的训练非常的不好状态，但是我跑到了32公里，到32公里
开始不行了。然后去年的大阪跑了2小时41，那次是到了36公里，不行了。我在35公里的时候，基本上还在240目标配速，就目标时间上下10秒。就是当时我想是，如果不掉速，最后几百米能稍微加一加。因为就算您掉速，最后几百米你也能加一加，如果不跑崩的话，就破了。但是最后没有，35公里之后就不行了。跟大家还说过几次，一个小上坡，就那小拱桥就不行了。所以大家应该注意到，这个距离在不断的往后加，直到这一次，这个距离变到了42公里之后，那我就成功了。想破240的这位小伙伴，其实他跟我经历的是一样的，就是总说半马跟全马不是同一个运动。连半马跑到115，全马246，就说明他在30多公里的时候，肯定是已经到了他的那个极限，就是他要速度了。那这个怎么办呢？我给他回的是，就像我复盘节目里说的那样，我其实没有什么很科学的训练，但是你想240的话，确实对速度有一定的要求。当然了，这也只是说还没有破的小伙伴。你要是在一个220的大神面前说240对速度有要求，就像现在我说3小时一样，这个咱们都承认，我也承认。想完全做到站着说话不腰疼，一般人都很难绝对的客观。我只是说，对大多数普通人来说，4分16是可以的，但是3分45可能要摸一摸。所以我的判断是，就像我复盘的时候说的，对我帮助最大的训练是什么？是我自己的30公里渐加速，或者是我自己30公里最后几公里的冲刺，还有就是周六。我觉得周六我们那个早训练，当然不是每周六都有，对我来说帮助非常大，并不是因为一起跑一个20公里或者25公里，甚至是30公里，夏天的时候只有15公里，而是最后的那2.5公里，就最后一个折返回来，然后我跟几位也要冲刺的先生一起冲这2.5公里，全力以赴，基本上到这儿还有最后300米的样子，到这儿就已经完全不行了。就这些其实是奠定了我的基础，就是像昨天说到的那个负分割、负配速也一样。为什么训练中提倡越往后越顶一顶，就是这么回事儿。小伙伴们，我们见到了约的观众，正好是我刚才要说的话题的一部分。小伙半程马拉松1小时36，然后规律训练大概不到1年。你多大年纪？方便说吗？是之前的22岁。22岁，对。那天因为你穿了一身不是运动的衣服，对，所以没有对上，然后穿了一双普通鞋的那位。然后刚刚参加完东京马拉松，东京马拉松是首马跑崩了，30多公里就开始走路，跑了5个多小时。所以我就说，半马跟全马确实是完全不一样的2个事儿。是不是觉得过了20多公里就不一样？对，24公里，您说的第一个坎。那你这次，第一个半马是1小时多少？基本上5分配跑的。5分配速，就是按照330的要求来跑。330慢一点，330还慢一点。一去出发的话就很难跑。明白。但是比330还慢的半马跑完以后，你觉得跟你跑1小时36的半马，体感上差别大吗？怎么说？感觉可能是天气吧，体感不是那么大，但是心率肯定是比那个136低很多。明白。但是其实还是累，对，并没有想象中的慢了10几分钟都就还不累那种，对不对？状态和自测的时候，也没有。还没有自测的时候好，感觉还没有自测的时候好。这次东京确实是有点热。行，那我们一会儿聊啊。刚刚和那位小伙伴分开，所以大家就能够感受到，其实这些年，在我冲击240的过程中，我被我的各种成绩所
就所迷惑了。往大一点说，就是所迷惑了。那位小伙伴问问题，那位小伙伴也是，你看他半马1小时15，两个半马2小时30，但是全马是2小时46，他差16分钟。这也是半马和全马是完全两个运动，半马和全马的成绩不匹配的一个体现。我们不能和专业运动员比，和专业运动员比的话，你看专业运动员他有大跑量，他有40公里的大课，甚至几年前看过吉普乔格跑4个10公里，中间间隔乱跑，这些我们都是做不到的。也就是说，我们面临的都是怎么让自己最后掉的不那么明显。咱们就看我的2次成绩。2024年，我半马、全马在连续2个月都 PB 了，半马1小时16分24，那2个1小时16分24是2小时32分48，然后我的全马是2小时41分58，我的全马比半马慢9分钟。其实当时我觉得可以接受，我觉得9分钟可以的。专业运动员可能也要，差一点的可能5分钟，好一点的可能3分钟。这个我没有太严格的算，就大概拍脑袋。但是今年你们看我的半马，1小时14分21，那就是2小时28分40，对吧？但是我的全马呢是2小时38分多少了吧？38分40，对，差了10分钟。也就是说，其实今年我比去年掉的厉害，如果对应我的速度能力。你这样一看，有的时候被蒙上的眼睛就解开了，就想清楚了，就想清楚自己要什么了。我们要的其实就是我之前复盘的时候跟大家分享的，还有上周的会员节目跟大家分享未来这一年我的训练。就像今天视频开头说的，就所谓的以赛代练。为什么要以赛代练呢？其实就是我今年给自己训练定的目标，就是要多跑一些，就要把我的长距离变到35公里以上。像专业运动员的40公里看齐。这个不适合所有人，因为这个强度太大了。就像我刚才一开始说的，这周末的比赛是一场训练赛。训练赛是什么？主要还是训练，不能受伤。但是积累还不到的小伙伴，如果上来就跑这种，那是不现实的，也没有效果。你最后是挣扎下来的，就没有效果。3月7号星期五清晨7点22，晨考结束。今天就不叫训练了，今天就是周日大课之前的轻松跑10公里5分半，和观众聊聊天，然后就回来了。这周日是琵琶湖马拉松，虽然在大阪周围，但是挺远的，它比京都离大阪远，所以赛会是加开了列车，但是只有一班。6点09就要在梅田在大阪站坐上车，所以周日应该会比较的早，因为还要早起，还要吃饭，还要在家调整这种。今天就跟大家分享一下我目前来看对那位想要破240小伙伴不能说是教导，因为我也刚刚破，我这破的也是稀里糊涂的，我只能分享一下我的经历，就是从22年到现在，我在破240的路上，每一场目标赛事的时候，我在赛场上的感受，反馈给我现在倒推我做对了什么，也只能这么说。因为你不能说拿一个实现了目标的人的所有的做法都说他是对的，只不过是因为他实现了，有人问他，他说我是这么做的，并不能说这么做就一定可以，或者一定是最好的，我只是分享经验。还有就是对初跑者半马，我相信那位小伙跑了多半年，半马跑到1小时36是很兴奋的。他之前还问过我有没有可能首马破330，就是一开始半马的小伙伴们在首马遇到了一些挫败，其实是很正常的。今天和大家分别之前我也说，我说千万别有什么心理压力，马拉松就是跟半马是两个运动。可能我们看到了很多首马有很好成绩的人，但是这些其实都是幸存者偏差，总会有人好有人不好。
你绝对不是唯一的那一个。我首马的时候半马也不是很晚了，也是2个半马加了40多分钟的首马成绩。行吧，那不跟大家多说，明天下午1点半，北京时间1点半，还是我们会有直播。明天早晨没有节目了，明天是我的休息日。最后还是祝大家能努力生活，健康平安，咱们下回再见。